真是太大咧了！雷总一场跨年直播，没有唱歌跳舞，也没有明星站台，结果光是一个平台的观看人数就超过了3700多万人，创造历史新高的同时，各大卫视的跨年晚会也莫名其妙的迎来了历史新低。4个半小时的时间，对友商来说是煎熬的，对各大卫视来说也是煎熬的，但是对观看直播的我们来说，别提有多快乐。就像网友说的那样，第一次看千亿老板给我们汇报工作，感觉真的很不错。别的不说，虽然雷总的跨年直播没什么华丽的表演，但他的节目效果，除了某站的黑神话悟空表演之外，还真就没几个能比得过的。另外，雷总还在直播中透露了，明年小米速7的产量将达到30多万台，打算买小米速7的朋友们，这下算是有福了，终于不用再经历漫长的等车环节了。不过，希望雷总也在提高产量的同时，也能再加强一下小米速7的智驾功能。想要了解更多具体的小米速7智驾表现呢，你们可以去搜一下懂车帝横评这个节目就能看到了。在20到30万的新能源汽车里面，你们觉得谁的智驾做的最好呢？